高雄有一个92岁妇人人，昨透早5点外要过车路时，青灯拄好变红灯，历史这个妇人人去互轿车撞到，当场死亡。这轿车驾驶甲车拼咧做伊走，警方追查发现这个驾驶是通缉犯，人走去屏东已经抓到。 昨一透早5点外，天也未光，92岁是大人行伫行川线要过马路，雄雄位正边出现一台车，甲伊弄飞。那就嘣一个，妇人当场死亡，肇事驾驶煞甲车弹咧人走去。开窗仔门看，伊迄个时阵伊有跟迄个专门派出所有4个人来，造成5女不幸死亡。肇事自小客车驾驶，肇事后汽车逃逸。 警方表示，妇人当要起步行，车红灯就转做红灯，伊也是过去。初步分析，事故原因是行人无照标示指示，肇事驾驶无注意车前状况。走进里面安全的地方啊，你就要走到马路旁边中间，也是有的碰到你，他就跑走了。5、6点运动应该穿比较明显的啦，做者有的老人困袂去对不对？他就会比较早出门。 真侪是大人困了这，有时天也未光就外出来活动，建议会当穿较轻的衫裤，提悬着辨识度。高雄区监理所嘛提醒是大人过马路照红灯的指示，青灯的秒数若有够才会当通过。经过路口嘛爱注意检视，还佫爱注意掌握车辆等等的安全指引，来确保着家己的安全。记者王德婷、赵宽国报道。